刚才怎么不去抢花？捧花象征爱情和美好。我什么都有了，我干嘛要去抢？嗯，你这回答都可以登上教科书了。我真心话。你该不会是觉得我还在难过吧？没有，担心你会触景生情。有句话这样说的，挥别错的人才能和对的人相逢。所以我是那个对的人，你觉得呢？很多人一辈子都在寻找能让自己开心的事物，跟你在一起，我的心跳得更愉悦。我就想这样一辈子跟你在一起。你该不会是现在要跟我求婚吧？想什么呢？我可不想我们的求婚纪念日是他们的结婚纪念日。那你打算什么时候求啊？如果你想，现在也不是不行。姬星，你愿意坐我的车回家吗？你烦死了，我打车回家。开玩笑的。走不走？单车你坐不坐？我坐三轮。你怎么来了？不错，成功扭转了局面。但是还是有好多人在骂呀。那就别看了。怎么样，累了吧？嗯。带你去散心啊。去哪儿？去看新港最美的夜景。我以前在广华加班到深夜，看到这样的景色，我会觉得这个城市很陌生，没有我的容身之所。我明明那么努力，那么优秀，怎么就得不到我想要的呢？是我当时不够强大。后来我有了星辰，我在深夜里也会感慨，哇，我终于可以在这一座城市丛林里有一席之地了。但今天我又觉得这个城市回到了当初，很陌生的感觉。不是因为我不够强大，而是因为我变强大了，发现得到了什么，又丢掉了什么。今天打了一场两败俱伤的仗。说实话，我不在意黄薇薇的苦乐，她背叛了我，在她看来可能我也伤害了她，扯不清了。我唯一难受的是，好像丢掉了什么，再也找不回来了。你看眼前这条路，在上面走着，碰到的人，经历的事，都是你必经的。别人怎么安慰都没有用，这一切都需要你自己去感受，才能走过去。这种事情你一定经历过成千上百次吧？什么感受？
久炼成钢了，就铁石心肠了。算不得久炼成钢，只不过是种态度。人生就是这样，有得有失，说好听点就是等价交换，实际就是赤裸裸的交易。你想要得到什么，就必然要拿一部分去换。看透了，也就习惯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想摸摸你。现在开心点了吗？现在很开心。因为你。